盘点那些嘎嘎权威的东北冷水鱼。不是，你这就要吃啊？花里膏子，养殖的啊，这个是养殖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玩意儿在我们当地相当权威了啊，60块钱一斤，60。花板鲳啊，别说你们啊，我都是头一回见啊，花板鲳这个鱼，花泥鳅被称为水中小人参，这么大的太少见了啊，130一斤。瞅这大花泥鳅。还有三花五罗18子当中的柳根子和老头子，就老头鱼，花板鲳，老头子，柳根子，花里膏子，那一箱金子。情况就这么情况啊！这一盆呢小600块钱，咱们给它挨板都给它做出来，尝尝啥味儿。这回光剩花泥鳅了，能看清了吧？我也是头一回看出这么大的花泥鳅，哎呀，真招人稀罕。Later。红烧花里膏子，小河鱼汤，哎，叶苏的叶，干炸老头鱼，哎，搁这豆腐，这个玩意儿我跟你说，主要就是这个汤。小河鱼汤呢，属于我们延边州特别知名的一个菜啊，这玩意喝完老好了，一点乎。端出来就是这样的，哟，肉嘎嘎嫩啊！这个里面这个野苏的叶是点睛之笔，还独有的一股香味啊！我是老爱喝这个汤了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过些日我给你们可以出这个小河鱼汤的这个教程。对，干炸老头鱼啊，一般都是酱焖或者干炸。这么炸完以后，外酥里嫩啊，里面的小刺儿啥的都能咬动。你看它长得磕碜，老好吃了。嘎嘎适合下酒。这个花板鲳我从来都没吃过，我尝尝它啥味儿。看这小肉可细了。这鱼小碎刺儿挺多的啊，不适合说吃的口太大。柳根子，这个我们总吃啊，可能南方朋友比较陌生。这柳根鱼我们是总吃的。这个花板鲳跟柳根鱼的口感呢，还有这个味道基本差不多，但是价格可差老了。花板鲳100块钱一斤，有些许的土味，花里膏子红烧的啊，看，它这个肉质就不是那种啊，它肉质就是比较紧实的那种了，这种类似的蒜瓣肉啊。总结一下啊，这期东北嘎嘎权威的冷水鱼，有的呢我吃过，有的我没吃过，总体呢都比较好吃，但是价格啊参差不齐。最好吃的啊，我觉得就是这个干炸老头鱼啊，它还呢最便宜。朴实无华，花板鲳一般。你说这个嘚儿啊，